峰哥，你能讲讲工作中对效率和专注力的理解和执行吗？理解和执行就是你工作中如果问出这句话，就已经是挺废话的了。就是什么技巧啊，怎么实现呢？怎么勤快啊？你问这种话就是给自己添堵，明白吗？就像有个男孩问我说：“我这个女朋友是单亲家庭，我应该怎么去对待她呀？让她不敏感？不敏感就是不要提这个事儿，拿她当一个正常人。你对工作中效率什么专注力，你就干你眼前的事干就完事儿了嘛。还如何提升效率？如何专注？如何专注？两个眼睛盯着看，如何专注？你有多动症啊？如何专注？你想这东西本身就是给自己添麻烦、添堵。我说句不好听的，就是你看看那流水线上那人怎么干，流水线上就是麻木的干啊，来了一个赶紧打螺丝，打上之后他流水线留到下一个了，他没有时间思考，哪有时间思考啊？他要不打螺丝，马上就那零件就没了，就从那个流水线上下去了。为啥流水线一定要设计这么设计呢？就是防止你胡思乱想，让你没有思考的时间。工作也是一样，你就干就完事儿了呗。你一会儿还得看看手机是吧？一会儿还得刷刷新闻，一会儿还得拉个屎，一会儿抽根烟，一会儿喝杯咖啡。你自己的专注力如何提升？就是没有困难，自己给自己制造困难。这种问题真就是本身都没有这种事儿，你自己给自己制造一点事儿。